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Bonjour， 同学们好。我们今天呢仍然是进入词汇部分的学习。那么先来认识一下课文的标题 Les fêtes en France， 法国的节日。所以我们会在这一课当中了解到一些和法国节日有关的文化。比如说我们右边的这一幅图，它就代表一个节日，是什么呢？那中文大家肯定都知道，就是复活节。那么复活节在法语当中叫什么呢？我们来看一看它的法语名字，叫做 Pâques。 那关于这个节日的名字呢，我们有几个需要注意的地方。第一，它的首字母 B 是需要大写的，因为作为一个节日，它是一个专有名词，所以首字母大写。还有呢，有没有发现刘女老师在说到这个节日的时候，并没有用到冠词？这是因为 Pâques 这个节日它本身就是不带冠词的，这是第二点。那么第三点呢，在拼写上面我们注意，它最后是有一个 S 的，虽然不发音，那我们也不要把它忘记了。所以关于法语当中的复活节 Pâques， 我们就要注意这样的三个地方，尤其是没有冠词这一点。其实我们以前学过另外一个节日也是没有冠词的，大家还记得吗？就是我们最熟悉的 Noël， 圣诞节，它在使用的时候也是不带冠词的。那么如果我们要介绍 Pâques 复活节呢，我们就可以这样说 Pâques est une fête chrétienne，说的是 Pâques 复活节呢，它是一个基督教的节日。Chrétienne， 这是一个形容词，指的就是基督教的。所以一个基督教节日 une fête chrétienne。 那么基督教这个名词呢，比如我们要说他信奉基督教，这里肯定是需要用到一个名词的形式，对不对？我们当然可以直接说 la religion chrétienne， 就是很直白的基督教 la religion chrétienne。 但是呢，其实它也有一个自己的名词形式，直接指基督教的一个名词 le christianisme。 le christianisme。 那这里呢，也可以给大家稍稍补充一个词缀的小知识，而且是和英语里面差不多的。如果我们看到一个名词是以什么什么 ism 结尾的，有这样的一个后缀，那么首先我们可以判定它肯定是一个阳性的名词，什么什么 ism 一般都是阳性的。那在意义上呢，它一般指的是一些意识形态方面的东西，比如说某种学说、某种主义或者是宗教等等这样的一些东西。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几个例子，社会主义 le socialisme， 共产主义 le communisme。 那跟法国相关的呢，有一个叫做戴高乐主义 le gaullisme， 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从戴高乐的名字当中延伸出来的 Charles de Gaulle le gaullisme。 那说到宗教呢，比如说我们中国人信奉比较多的宗教，一个是佛教 le bouddhisme， 因为 Buddha 就是佛祖的意思，那么 Buddhism 呢就是佛教了。那我们还有一个道教 le taoïsme， 这个一看就是从中文翻过去的，对不对？那从这样的一些词呢，我们就可以比较直观地感受到这个 ism 的后缀所表达的一些含义了。所以以后我们看到这样的词缀呢，也可以有一定的概念。好，那我们再回到前面讲到的基督教 le christianisme。 我们知道在国外的文化当中呢，基督教应该算是一个比较宽泛的统称，包括很多信仰耶稣基督的教会。那其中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呢，就是天主教 le catholicisme。 那天主教的这样的一个形容词呢， catholique。 所以这两个词也是我们今天要记住的，因为法国其实呢，它是一个天主教国家，大部分的法国民众所信奉的都是天主教 le catholicisme。
那也正是因此，我们在讲到 les fêtes en France 法国的节日时呢，就会发现他们的很多节日都是和宗教有关的。比如说我们课文当中将会出现的几个，我们可以先看一看他们的名称。除了我们已经很熟悉的 Noël， 还有 l'Épiphanie、Pâques、l'Ascension、la Pentecôte、Assomption、la Toussaint，这样的一些比较重要的节日，那大家可以看一看里面你认识几个呢？那可能其中有一些节日的名字对于一些不信教的同学来说会陌生一些，不过呢他们在法国人的生活当中都是非常重要的节日，所以我们也有必要了解一下，至少通过今天这节课的学习，至少要记住他们的名字。那首先我们要知道的一点是，这些节日的由来呢都是和圣经故事有关的。那顺便我们也可以记一下圣经在法语当中怎么说 La Bible。 那比如说我们最熟悉的圣诞节 Noël， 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是为了纪念耶稣的诞生，那我们就不多说了，我们就从 Noël 开始说起，往后推，在圣诞节之后呢，紧接着在来年的1月6日，也就是圣诞节的12天以后，我们要注意一下12这个数字，它其实在西方文化当中是很有深意的，对不对？一年有12个月，一天呢对半分是2个12小时，还有什么12星座12使徒等等，所以呢在圣诞节的12天之后，在来年的1月6日，法国人呢又会迎来一个非常重要的宗教节日 l'Épiphanie， 三王来朝节，也叫主显节。这个词呢它是来自于希腊语的，它所指的是耶稣曾经3次向世人显示他的神性这样的一个事情。而主显节这一天呢，是他第一次显现出神性的日子。在这一天呢，有3个远在东方的贤者，这个传说呢，有的说是3个国王，有的说是翻译成东方3博士，总之就是有这样的3个人，他们在耶稣诞生的时候夜观星象，看到了一颗星星的出现，就知道了这件事情，于是呢不远千里的就骑着骆驼前来朝拜，并且送上了自己带来的礼物。所以这个 l'Épiphanie 呢，纪念的就是这一天，这是他宗教故事当中的由来了。那这一天对于现在的法国人来说意味着什么呢？首先这意味着他们有一天的假可以放了，那可见这些宗教节日对于法国人的意义还是比较重要的，对不对？他们都是法定假日。那我们可以顺便学习一下法定假日用法语怎么说呢？ C'est un jour férié。 férié 这是一个刘永宁老师非常喜欢的形容词，它的意思是放假的 férié。 应该没有同学不喜欢吧？ un jour férié 放假的一天。那我呢，对于一些其他国家的节日有这样的一个判断的办法，个人的办法判断这个节日在某个国家文化当中的重要程度，就是看它放不放假，放几天假如果是为了这个节日要有几天的 jour férié 的，那我就认为这个节日在本国的文化当中应该是比较重要的了。所以对于法国人来说呢，在3王朝圣节这一天他们也是要放假的。那对于法国人放假的一些特殊的习惯，我们在这一课的课文当中可以看到。那除了放假呢，这一天对于现在的法国人来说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我们图上画的这个啦，叫做 La Galette des Rois， 国王饼。那这里说的 Roi 自然指的就是前来朝圣的3王啦。 La Galette des Rois， 在这一天呢，法国人就会吃这样的一种饼，而且他们现在还会有一个小习惯，会在里面放上一个 fève 蚕豆，然后呢全家人分这个饼，看谁能够吃到这颗蚕豆，就代表着新的一年会有好运气。那这一点和我们过春节的时候吃饺子的习俗有一点像，对不对？所以这是我们今天认识的第一个节日，3王来朝节，或者叫主显节。那在这之后呢，下一个比较重要的节日就是 Pâques 复活节了。
我们都知道它是为了纪念耶稣被钉死在十字架上3天以后复活的日子。那一般 Pâques 呢都在3、4月之间，它是在春分之月，那就是3月份，在3月份的月圆之后的第一个星期天。那因为星期天本来就是休息日，所以紧接着它后面的那个星期一，法国人也会放假。而且呢，复活节因为在3、4月份在春分之月，它呢也有春回大地、万物复苏的一个象征的作用。这就是 Pâques 复活节啦。Et puis Pâques 之后的又一个重大节日就是 l'Ascension， 耶稣升天节 l'Ascension。那么顾名思义，它是为了纪念耶稣升天的日子。那 Ascension 这个词呢，本身指的就是上升、升高。比如我们已经工作的一些同学，职务上的晋升就可以用这个词来表示。那如果它的首字母大写了呢 l'Ascension， 那就专指耶稣升天节这个节日了。它的日期呢是在复活节之后的第40天，所以大概是在5、6月份的样子。这一天是 l'Ascension。 好，这里也注意一下，我们看到了不管是 l'Épiphanie、l'Ascension 还是我们后面要讲到的一些，基本上我们在提到一个节日的时候，因为它是一个比较特指的专有的名词，都会是带上冠词的，但是 Pâques 和 Noël 是没有的，对不对？刚才讲到了耶稣升天节 l'Ascension， 那么再过10天呢，也就是复活节之后的第50天，又有一个节日叫做 La Pentecôte。La Pentecôte， 圣灵降临节。在宗教故事当中，这一天已经升天了的耶稣差遣圣灵降临人间。这个圣灵在法语当中叫做 Le Saint-Esprit。Le Saint-Esprit， 那我们可以看出来 Saint 神圣的， Esprit 是一种精神，对吧？所以这个圣灵指的并不是一个人，它是一种精神。耶稣呢把这些精神降临在信奉他的使徒的身上，让他们感觉到自己充满了力量，得到了一种精神的升华，而且呢有极大的力量去广传福音。所以 La Pentecôte 是一个对于基督教的传播来说非常重要的日子。不过呢，现在的法国和我们差不多，宗教在生活当中的影响呢，有一种越来越弱化的趋势。所以这一天对于很多的法国年轻人来说，可能也就是一个 jour férié 而已了。但是我们呢，还是简单的了解一下这个节日的故事，并且呢，再眼熟一下它的名字 La Pentecôte， 圣灵降临节，是在复活节之后的第50天。Et puis， 接下来呢，在每年的8月15日，又会迎来一个节日 L'Assomption， 叫做圣母升天节 L'Assomption。 那它的名字也很好理解了，这一天呢是圣母玛利亚荣照归天的日子。那这个词呢一般就用来指这个节日了，可以算是一个专有名词了，首字母大写 L'Assomption。 好，接下来我们到了10月底，那来考考大家，10月底11月初有一个什么节日呢？那很多爱玩的同学可能都知道是万圣节。现在万圣节呢可以说商业化比较浓重了，对不对？我们会去买一些奇装异服装扮起来，去参加一些 party。 那么这个万圣节在法语当中他们过不过呢？又叫什么呢？那在法国的传统当中，11月1日也是一个宗教节日，叫做 La Toussaint， 诸圣瞻礼节 La Toussaint。 那其实我们可以从这个节日的名字里看到它的意义了，对不对？ tout 所有的， saint 神圣的或者是圣人，所以 La Toussaint 这个节日呢是用来纪念在天的所有圣人的。那这一天对于法国人来说呢，它的意义也就相当于我们的清明节，也会放假一天，是一个去墓地给故去的亲人扫墓的日子。那听起来还是比较严肃的，对吧？还保持着较大的宗教神圣性，和英美文化当中的那个万圣节 Halloween 还是有一点区别的，对吗？
不过呢，现在法国的年轻人他们也比较喜欢玩闹，所以其实在前一天晚上去过 Halloween 的也很多。那我们要知道，其实在法国 Halloween 和 La Toussaint 并不是同一个节日。那如果要表达那一个穿着奇装异服扮鬼怪开 party 的万圣节呢，法国人他们会直接引用英语 Halloween。所以我们在万圣节如果打扮好了要去吓人，一般都会说 Joyeux Halloween， 万圣节前夜快乐。我们不会说 Joyeux Toussaint 啊，就像我们中文里面清明节也不会跟人家说清明节快乐，对吧？对方不但不领情，可能还会打你一顿，揍谁呢？所以这两个节日的区别我们了解一下。好，那万圣节之后呢，又马上要到 Noel 了，圣诞了。所以我们今天这节课呢，就简单的认识了一下一年当中法国一些比较重要的宗教节日。那这些节日呢，在我们的课文当中都会提到，所以我们也带着大家提前认识一下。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一节课再见。Salut!